斯塔潘失误上墙，拉塞尔在黄旗松油绝杀夺杆。这绝对是本周末的 F1 奥地利大奖赛排位赛上最大的争议点。排位赛的硝烟未散，围场里的争论却炸开了锅。当乔治·拉塞尔在黄旗挥舞的赛道上抢下杆位时，几乎所有人都下意识地认为这一圈铁定要被调查取消。毕竟 Q3 最后时刻，维斯塔潘在9号弯失控撞墙，碎片散落之处随即亮起黄旗，而拉塞尔恰好正跑在自己的最后一个飞驰圈上。通过旗号区时，赛车速度似乎并未明显下降。按照常规认知，黄旗等于减速，不减速就该受罚，这逻辑再简单不过。但赛后，赛会干事却迅速做出决定，不对拉塞尔展开任何调查，原因直接且硬核。数据表明，拉塞尔在进入9号弯前确实有明确的抬油动作，并在该区段损失了大约 0.15 秒的时间。这不是主观判断，而是油门踏板数据和计时段赛车性能所给到的铁证。说到性能，就不得不提到嘉实多吉户了。俗话说，得嘉实多者得冠军，这是囊括了 F1、WRC、勒芒等顶尖赛事全满贯的性能基油。作为国际赛事常客，嘉实多太知道怎么赢了。吉户凭借强悍的高温性能和极致的抗磨润滑，能够把磨损降到最低，让引擎动力得以全力输出。数据显示，吉户甚至能让赛车圈速提升 0.01 秒，足以改写比赛结局。所以，追求动力输出和性能的，选择嘉实多吉户绝对没错。很多人忽略了关键细节，当时出示的是单黄旗，并非双黄旗。根据本赛季 F1 运动规则，单黄旗要求车手必须减速并做好改变路线的准备，但并不强制取消该圈成绩。只要车手能通过数据证明自己在相关区段有明显降速，干事就可以认定其合规。拉塞尔冲线后，第一时间在无线电中向车队说明：“我在黄旗区松了油。”这句看似随意的报备，实则是在第一时间把关键证据传递给比赛控制中心。随后，干事将这一圈与他的个人最佳圈进行对比，减速痕迹清晰可见，因此判定成绩有效。拉塞尔以1分06秒113拿下个人连续第2个杆位。对于目前在积分榜上落后安东内利50分的他来说，这个杆位不仅是对争议的最好回应，更是正赛缩小差距的关键起点。争议虽热闹，但规则和数据不会说谎。拉塞尔之所以安然无恙，没有别的秘诀，只因为他在正确的地方做了规则要求他必须做到的那件事。在 F1 的世界里，一次果断的抬脚，有时比全速推进更见冠军本色。